大家好，我是松松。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最近的这个内地做自媒体博主们的这个整体的意识形态的一个转型，或者是一个转变。可以说反共应该是一个上一个时代的产物。也就是说，那些老网红可能更喜欢用这个东西作为噱头，然后呢来去博流量。但是呢，如果作为这个新生代，或者是做现在的这个流量的生意的话，最好还是要深刻的思考一下，如果你想变现，如果你想赚钱，那还要不要反共？首先我说我的一个思考，就是如果你想搞钱，如果你想搞流量，在内地也好，还是在海外做这个自媒体平台也好，就千万要压制住你任何的反共的冲动，千万不要这样。我知道在海外，如果你站住一个反共的立场的话，别人就会关注你，看你就会比较过瘾。但是我想，我这个频道要重新定位一下，就是我们是一个赚钱的频道，大家一块儿去深刻的思考创富的这个哲学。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全球化的视野。假如说把中国只当成世界我这个生意的一小部分的话，那么我在这个一小部分，全世界的一小部分做生意的话，那么我要不要去走一个这种和创富相反的一条路？当然不要啊！所以一定要想清楚啊！我如果想创富，那么我的这个创富哲学里面，要不要和这个政府作对啊？要不要这个反共？其实按照我的观察，我认为其实很多人都有一种非常隐秘的想法，他们也许自己都没有觉察到。但是如果你冷静下来，好好的思考一下，好好的去想一下的话，其实呢，大部分人是把反共当成一个生意的。什么意思？很多人其实不太愿意承认自己是一个这种用生意思维在这个反共但是你想，如果要是反共没有流量，长期没有流量的话，你觉得他们还会反共吗？我想大部分人是不会的。因为什么？很多人其实移民也好，还是去海外也好，他们往往融入当地的社会非常的困难。你总是不能像这个母语，就是这个本地语言的这个人一样，然后融入这个当地。你别说这个融入国外了，融入到这个白人圈子里面，甚至是黑人圈子里面，对吧？你想想，你一个北方人融入到南方，在国内都很难的你比如说河北人、河南人到上海打工，你想真正的融入到上海人圈子里面，这都很难的。那你更别说跨着语言、跨着文化、跨着种族了。所以这些华人其实就是把这个移民之后呢，把这个反共当成了一个这个生意，说到底还是在做这个内地的这个流量生意，还是在做这个中文圈的这个生意啊。真正的这个语言非常非常过关的人，几乎没有人反共的，因为他在当地的这种生存形态、生存的状态，不需要靠这个做这个简中圈的这个生意，然后来去经营自己，来去这个过活。其实很多人都有这种隐秘的想做这个名利双收的这种生意，当然顺便又觉得，哎，这样做这种还能够泄愤，对吧？自己还能够做得很爽，觉得很酷，做了一件非常这个刺激的事儿那方方面面他都觉得，可能这是一个非常有正反馈的一个生意越做越上瘾，越做越上头。但是我们作为一个普通人，作为一个普通的想这个创富的，想这个搞钱的这样的一个这种普通人吧，平常人吧，就是我们千万要克制住反共的这个想法，或者是有反共的这个冲动。我呢在内地其实是一个网红，当然我这个也停更很久了，在内地，因为最主要呢就是我还是要想清楚几件事情第一个呢就是说无用功如果长期重复的做，会让我自己特别不舒服。就什么呢？因为我是讲心理科普的，讲心理学的。那我呢一直在讲这个心理科普、心理学的过程里面呢，就会遇到各种各样的这种阻力这个非常非常的复杂。这个也是一个江湖将来我再出一期节目给大家这个系统的讲一下在内地做网红的这种感觉吧。那我现在可能要涉及到一个重新定位，或者是内容上怎么能够更好的去做科普的这样的一个形式上的一些改变还在做这种思考吧。但是我停更很久了，但即便如此呢，我现在粉丝量也基本上在内地算是在心理学领域里面也算是一个头部了但是呢，就是会有一种非常直观的感觉。我相信其他做这个网红生意的这些圈里面的一些人都有同样的感觉，就是什么？就是现在这个舆论的这种管控很多人认为是什么？越来越严了。但是我们真正在这个内地的这种舆论场上做这种
网红生意吧，做流量生意的这种做知识主播也好，还是做带货主播也好，就是我们普遍都会有一种感觉，就是现在的管控不是越来越严啊。老百姓可能听着，或者是海外的很多这种油管的博主的解读，就说，哎呀，这个内地管控越来越严了。还有就是有一个叫张内贤的一个脱口秀的一个这个主持人吧，就是一个脱口秀演员啊，最近也是被抓了啊。这个整个就是一个找死，我看他发的那个内容，基本就是找死，就真的是君子不立于危墙之下。你明明知道我们内地这个法律，内地的这个是一个什么性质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执政党，你明明清楚他们需要什么，不喜欢什么，红线是什么，你还硬往上去撞，这个东西其实没有任何的意义，毫无价值，你的牺牲没有任何的这个波澜啊，你不会撼动任何东西，改变不了任何东西。你除了给海外的这些油管博主提供一些素材之外，提供一些这种话题之外，你的这种牺牲其实对你的家庭都是一种伤害，对你自身也是一种伤害，没有任何的意义。所以，比较聪明的人啊，就千万不要去碰那些红线啊。但是我们现在的整体的感觉是什么？如果要说这个胡温时代，甚至是这个江时代，那个时候你在舆论场上去这个混饭吃，那至少是你能觉得，他们是有底线审核，就是什么，在那个时代就是说你不碰那个底线，你比如说不去反党反社会，你不去骂这个国家领导人，对吧？你不去对我们的这个政策提出一些各种的挑战，甚至一些这种敏感时期，你不去做一些这种比较敏感的一些这种传播，对吧？那一些这种敏感话题你不要去碰，就是你知道那个底线。那在这个基础之上，你是完全可以去发挥你的这个创意、想象力，是完全是可以的。那这个时候其实就自媒体相对来讲还是可以这个比较蓬勃的在发展，因为不批评政党，其实并不意味着说你就没有什么话题可谈了。其实把这个批评政党、不反党反社会，对吧？把这些这个话题剔除掉之后，其实还有大量的有意思的、有趣的、可以博眼球的这种话题太多了，可以做非常非常丰富的这个创作。但是近些年我们整体就是这个我们去这个做这个网红做带货呀，这些这个博主我们整体上都有一种感觉，就是现在不是底线审核，现在实际上是什么？是价值观审核。就是你不碰底线还不行你的价值观还不能有问题。但是你的价值观，什么叫有问题，什么叫没问题，它是很模糊的这个标准，可能是看人家心情，对吧？就是他会去解读我觉得你这个东西有问题我觉得你这个东西没问题，我觉得你这个东西碰红线了，我觉得你该封杀。就是整个的这种模糊其实就特别容易给一些这个主播们制造非常非常大的这个焦虑。很多人总以为这个，哎呀，这个很多网红主播很有钱，钱很好赚，对吧？其实呢，从这个经济发展的角度来讲，超级个体赚很多钱，好赚钱，这是好事儿，对吧？对，说明我们这个社会治理的成功。但是现在呢，人人自危，会把它当成一个坏事儿，当成一个风险。就每个人好像心里面都在绷着一根弦，就觉得，哎，我是不是钱赚太多了？是不是要整我了？我是不是要挨收拾了？是不是要该这个被封号了？很多人都有这种感觉。而且呢，他们这个审核的标准、封禁的标准也是非常非常的模糊的。那这个的话，其实长期以来就会给人制造一种精神上的这种焦虑非常的这个，这个在那种高压下像走钢丝一样去工作。因为你比如说你看前些年有一个这种那种叫什么神丑就是有一股神丑风。你比如说凤姐，你比如说芙蓉姐姐，对吧？早期的网红大家都知道就是靠那种夸张的扮相，像芙蓉姐姐，对吧？大 S 这个造型，然后呢就非常的火爆。但是她不火是因为什么？并不是因为管控，并不是因为撤稿，并不是因为这个平台封禁，对吧？它是市场自然淘汰的结果。比如说它火了一段时间，没有话题了，或者大家审美疲劳了，那么也就不起哄了，不关注了，对吧？它自然的这个生命周期就衰减了，衰退了。但是现在不是，现在是什么？就是一个人可能被看着不顺眼。你比如说之前有一个叫嘟嘟姐在内地唱那个什么你说追把嘟嘟嘟嘟嘟嘟嘟，就是唱这个歌的人然后做那种非常古怪的那个表情
然后在互联网上很多人就起哄，喜欢拿他这个开玩笑，长得非常的不是很好看，反正啊，可能就是所谓的有碍观瞻。那就这样的这种在网络上做这种表演的人啊，就突然间就被封禁了。那你说这个审核的标准是什么？虽然他娱乐了公众，但是就是因为他长得丑，那也会被封禁，对吧？那还有呢，就是一些这种关于这个价值观、边界很模糊的问题啊。你比如说，像这个叫有一个清华的一个教授啊，叫姓郑啊，他呢就是在内地啊讲这个中国的这个经济和美国的这个经济的这个比较。当时呢，他非常这个直率的讲，美国经济现在是怎么回事儿啊，中国经济现在是怎么回事儿，距离相差有多远，而且有理有据，讲了很多这种数据。讲了这些数据之后呢，当时我也是在一个群里面，我一个朋友的群里面，我看到这个视频，然后过一会儿我再打开的时候就封禁了，然后再过了几天，就说他在线下讲课的时候被举报了。我相信他不会特别直率的去讲，或者特别直接的去讲一些反党反社会，甚至是这个反这个国家领导人的这些内容吧。他应该不会蠢到这个程度，可能是他觉得自己在客观的讲一些这个认知的一些问题，也就是说这个一些比如说美国的这个经济的情况，中国的这个经济的这个客观情况，我们应该做哪些准备，怎么去应对。按照我们的理解，按照过去的这个理解啊，其实这个让我们这种企业家，或者让这个企业家群体们，或者是搞这个企业的这些人，能够认清这个环境之后呢，他在做决策的时候才能做一些健康的决策，其实更容易把我们的企业从这个谷底给经营好。但是现在不是这样的，就是让这些企业做决策的时候，往往呢看不到这个事情的全貌。那企业家做决策其实是需要非常非常对这个环境的一些这种客观认识，才能做一些科学的决策。但是现在看起来，让这些企业家做决策是不看这个环境的，而是看什么？而是看信心，就是你一定要用你的这个信心来去战斗啊，而不是看这个环境的一些这种客观变化来去这个战斗。因为一旦给你讲一些客观环境的一些这种问题啊，做决策的时候要避哪些坑，一旦讲这些东西就会被禁言啊，被封杀。像这个郑教授他讲，这个线下课的时候，据说被这个警察给叫出来，然后做了一些这种简短的沟通和谈话，那就说明官方盯上你了，有人举报你，对吧？现在这个内地这个举报文化也非常的这个被支持啊。正常来讲呢，就是举报这种东西嘛，我想在哪个国家都有啊，这也是其实也是一个这个作为一个公民啊，这个都有这个权利。但是这个东西是不是被鼓励，对吧？这个东西是不是这种行为是不是形成一种风气，形成一种气候？而且什么东西被举报是需要被这个惩处的？这个东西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边界，所以这就非常的麻烦啊。所以那个视频我看了一会儿之后，哎，说这个视频打不开了。再过几天我再听说，就是这个郑教授啊，就被全面的封锁了。我在网上一搜，搜不到这个名字了，就搜不到这个人了，就基本上就社死了，凭空就消失了。其实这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资产呢。其实现在呢，就是这个流量时代啊，如果要是你有一个粉丝非常多的这样的一个账号，或者是公众对你的这个认识啊，非常的这种深入，或者都能混个脸熟，都知道你，那其实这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品牌资产。但是现在就是什么，就是一句话就把你这个品牌资产彻底在互联网上抹掉，而且呢，标准是非常模糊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要怎么去生存？我们要怎么去应对？就是我们一定不要被这个海外的自媒体或者是互联网上的一些这种博主啊、油管博主去这个给煽动洗脑啊，不可能你在没有任何武装的情况下，然后就能够通过什么一个白纸啊，通过这个这个泼墨呀，或者是在墙上涂鸦呀，你就让一个政党凭空消失了，这是绝对绝对不可能的。我反复的讲啊，就是我有的时候啊，当然我心态也有些扭曲了，就是长期可能被网暴，我甚至觉得这个共产党就应该高压统治这些人啊，甚至有的人经常会骂我的这个民族，我的种族，对吧？说这个蒙古人怎么样，然后把那个成吉思汗的头像在我的那个评论区里面经常歪歪扭扭的贴上啊，甚至是弄那种明朝的那些明粉奇奇怪怪的
明朝的那个朱元璋，然后脚底下踩着成吉思汗的这个头像。我不知道啊，这个现在这个有这个民族团结进步法，好像是叫这个法吧，我不知道会不会保护我这样的这种受害者啊，因为他这个说尊重这个少数民族嘛。但是看起来那个立法的主要精神还是要让这个蒙古族去融入到那个所谓的中华民族大家庭里面啊，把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叙事啊，就是说我们是中华民族的一部分啊，现在是这样的这个叙事。所以我不知道这个踩成吉思汗的这个头像这样的这种图画图片，在他们的这个解读看来，到底是在促进民族团结，还是在搞这个分裂啊，在破坏民族团结？但是这个你就很难理解，就这种东西，它这个解释权是在他们的手里啊，就是他这个标准你搞不清楚、搞不懂啊，所以呢，就是我觉得风向既然变了，现在不是这个底线审核了，而是价值观审核，而具体他们在传播怎样的价值观，你又不知道，你的哪句话被他们认为和他们的价值观不一致了，你也不清楚。那这个时候呢，我觉得我们如果想赚钱，如果我们想生存，那我觉得其实最聪明的做法就是什么？就是千万不要这个做任何意识形态方面的内容的这种传播啊，不要做意识形态方面的这种探讨啊。但是呢，你可以做某一个专业，你可以研究某一个领域。你比如说我教老外汉语，这个总没问题吧？对吧？当然你要说教这个汉语的过程里面，你的这个用词不当啊，你可能也要去审查一下，对吧？你可能用词啊，对吧？你比如说教这个社会主义好，这可以啊，你不能说这个教这个汉语的时候，你要说了一句什么这个资本主义啊，它这个制度要比这个社会主义制度要优越啊，那这种肯定也是有问题的，对吧？所以这个内容上主要就是不要涉及到任何意识形态方面的一些问题啊。那么还有呢，就是像这个，你比如说我教炒菜，我做这个美食节目啊，那也可以。这个其实都是啊、中国呀，其实千百年来，老祖宗包括这个汉人呢，就是几千年这种文化传承下来之后，你能做哪些赛道，其实都已经沉淀下来了，都帮你筛选过了一遍了。文字狱的时候，或者是这种高压的时候，或者焚书坑儒的时候，那么经常这个杀这个知识分子，对吧？经常这个把这个意见领袖给弄死。那么在这种时候呢，逐渐的通过淘汰，通过沉淀，就是你可以做哪些赛道，我们历史都已经给答案了。第一个，你在表达一些你的这种情愫的时候，你不能探讨这种逻辑学，对吧？批评时政啊，什么这都是不行的。你只能什么呢？比如说写诗，对吧？抒发自己的苦闷啊，但是你发牢骚还不能够去指向政党啊，你只能寄情于山水，讲一些自己的这种逍遥啊、自在啊，这可以啊。你可以讲自己的个人的苦闷啊，但你可以讲什么思乡，对吧？但是你不能讲这个时政啊。你比如说讲现在生灵涂炭，那不行啊，对吧？所以这是沉淀下来的一个赛道。那么还有就是沉淀下来一个什么赛道呢？讲美食，就讲吃的，这个在几千年这种王权更替啊，老祖宗基本上就沉淀下来了啊。中国人讲吃的是没有问题的，就是你在吃上你怎么发挥你的创意，它都是安全的啊。在吃的东西上，你怎么去这个变着法的、变着花样的去讲啊，这都是不管的。你甚至是可以宣扬民以食为天，把吃的当天都可以。就说白了，就是有的时候这种，在我一个少数民族看来啊，我有的时候觉得这跟猪一样的这个价值观啊。但是呢，你想想它背后的合理性，长期以来淘汰下来的就这么几个赛道啊，讲吃的、讲美食是没有问题的啊，这也是个很好的一个赛道啊。再有呢，就像徐霞客一样，到处去旅游、去玩、写游记啊，这也可以。所以这些赛道呢，它不涉及到价值观啊，它不涉及到这个呃一些这种意识形态的问题啊。然后呢，你还能够把自己的一些这种情愫、情感表达出来。那么这个呢，其实就是相对来讲比较安全的。哎，你看在这方面这个利用的非常好的，像董宇辉，对吧？他呢就是寄情山水啊，讲一些这种文化故事，然后呢结合起来，然后带货，就非常的成功啊，做得非常的好啊，对不对？啊，那么像还有就是一些这种搞笑主播、娱乐主播，对吧？你看像相声，在天桥底下讲相声
对吧？然后杂卦，对吧？他们所谓的叫杂卦，就是羞辱自己嘛。虽然我有的时候我看不太懂那个相声的笑点啊，也许是这个我作为这个蒙古人呢，可能笑点可能不太一样啊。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有的时候就是装残疾人呐、或者是呃说对方的父母啊，就很多人会觉得很好笑。但是你想想背后的合理性，我慢慢也能理解。因为什么？就是在一个非常这种贱民的这个阶层里面啊，人都是想找一些优越感的。就是这种贱民啊，就过去古代的这些贱民啊，他们也有这个自尊的。那贱民他们怎么去建立自己的自尊呢？不可能用物质，不可能用这个呃高等人或者是这个上层这个阶级对自己的这种肯定，对吧？来去建立自己的这种所谓的自尊啊，或者是建立自己的这种自信心，那怎么办？就这个羞辱这个街头卖艺的嘛。啊，这些街头卖艺的人啊，自我挖苦、自我贬低，然后让你产生这种心理优越感，然后你就赏他几个钱。为什么叫打赏啊？在中国，对吧？打赏是什么意思？是上人给下人的一个这种几个口粮钱、几个钢镚啊，叫打赏。这个过程本身也是这种建立心理优越感的。所以你看，这个在抖音上或者是在这个呃一些自媒体平台里面，打赏的是什么人啊？打赏最多的是什么人？还真不是那些富豪，往往还都是一些这种农村把这个地卖了啊，农村这个把自己的那个家里的这些麦子呀、玉米啊收了之后卖了，卖了之后剩下这些钱都用来这个打赏。还有一些这种出租车司机，对吧？打赏。还有一些这种小孩学习不好啊，到哪儿都被歧视、被排挤，然后偷父母的钱去打赏，好多都是这样的。所以现在我在想啊，就是这算不算是一个低智商社会啊？其实在日本啊，很早的时候就有一个作家，他曾经就是批评过这个日本社会。当时呢，就说这个日本社会啊，就是不是要堕入到一个低智商社会了啊？但是在内地呢，互联网圈里面有一个这种呃传闻啊，就是把他这个低智商社会给借鉴过来了，就说日本人是批评中国人啊写的这个低智商社会，说的这个有鼻子有眼儿的，就说中国呢遍地都是足疗城啊，遍地都是这个夜总会啊。但其实呢，想想这个世界啊，有时候这个社会啊，多一份色情就少一份暴力。有的时候这个经济上行期呢，好像这种色情业往往也都是伴随着比较发达，往往也是这个这种经济繁荣的时候，往往也伴随着这种所谓的性自由啊，这也是非常奇怪哈。那很多人呢就批评这个中国社会说，哎，这是日本人批评中国社会，就是不管它是真假吧，但至少是说明了一个问题啊，就这个低智商社会这种批评，这种非常尖锐的批评啊，就在那个精英主义比较盛行的这个时代，还是比较容易这个被接受的。整个社会呢还是比较容易接受这个自我批评的，比较容易接受这个社会上整体的对自我的一些这种反思的啊。但是后来呢，逐渐的这个反思呢也被叫做什么反思怪，对吧？也逐渐的对这些精英知识分子呢也扣一些帽子啊，就把它叫做什么公知，对吧？把它进行这个污名化啊。那么现在呢，很多这个公知已经成功的基本上在内地已经被清洗干净了啊，没有人发声了。偶尔只是几个网红啊，像内地的像什么护尘风啊，对吧？就是这些护子呀，是吧？还有什么最近比较火的有一个叫三里的，对吧？就靠他们，然后呢打这个擦边球啊，靠这些人在网上呢用一些不太严谨的一些内容啊，在持守一个所谓的这种右派的这个阵地，还在就是这个自由派的这个阵地啊，改革派的这个阵地啊，就由这些网红零星的在支撑，但是太脆弱了，随时都可以封禁你。其实他们都这种自身也都是这个比较焦虑的。其实有的时候，呃，在自媒体上，就是从传播学的角度来讲啊，就是这样的。如果你不能够持续频繁的曝光的话，公众很快就会忘掉你的。啊，你想想，其实，封了多少个所谓比较重要的，对吧？比较这个深入人心的这些网红啊，但是现在封一段时间之后，你基本上就已经想不起来他们了。所以现在一段时间不断的再去清洗这些意识形态层面的一些这个，网红，意识形态层面的这些公知，啊，不断的这个清洗，清洗来清洗去，现在整个主流的声音，啊，就呃，逐渐的我们就知道了什么是主流的声音，啊，什么样的这个声音在盛行，在横行。所以在这个时候，如果你看清了主流的声音是什么，在这种情况下，你心理上一定要颠覆你过去接受的这个教育。以前我们认为是人人平等的，对吧？这是我们的这个教育。
我们要追求自由，对吧？我们要追求这个公义，然后要让真理能够去更多的这个发声，为真理去发声，对吧？这是过去我们接受教育，像80后、70后甚至60后的一些信念，对吧？但是现在这个时代风向变了，你要颠覆如果你想赚钱、发展自己，你想搞钱的话，你要颠覆心里面的这些意识形态层面的一些这种认识。就什么？首先就人人平等这个观念，你要把它彻底的抹杀掉你一定要知道，人和人之间在认知上至少是不平等的，不要去改变别人的认知不要通过互联网去传播一些你认为是正确的一些理论和思想。现在我们是非常脆弱的我们是完全就是不像以前，你至少有一个抗辩的这种机会，现在已经没有这个抗辩的机会了就是你凭空消失了之后，不管是你以前多么认同你的粉丝，他都不会想起来你的。而且你消失的时候，为什么消失都没有解释的。然后其他的网友，其他的这个你的粉丝，每天还在刷其他的内容，还在刷其他的人，对他的生活也不会产生任何的影响，对整个社会也不会产生任何的影响。所以你千万不要做这种祭品，千万不要去这样做这种自我牺牲。你看在那个四通桥上点火的那个小伙子，他把火点了说自己干了一件很大的事儿，海外油管这些博主对吧，都把他这个奉为英雄一顿夸，然后拿他这个做了一大堆文章，搞了很多流量，最后怎么了？有人说去他妈联合国去抗议吗？有人这个搞这个武装部队就说要劫狱吗？去救这个民族英雄，有吗？没有啊。所以把你搞死你也就搞死了在监狱里面随便找一个犯人把你打死，跟这个重刑犯、死刑犯关到一起，对吧？还说你立功呢，甚至是随便给你吃点什么东西，对吧？吃点这个发霉的什么什么东西，让你这个得癌症黄曲霉素，那这个很少的，想整死你还不容易吗？死你也就死了，又能怎么样呢？有什么改变吗？什么都改变不了而且呢，按照我的观察呀，就这个种族就这个民族，我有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其实挺适合共产党的这个管理的就是如果你真的给他们护照能够走遍170多个国家、180多个国家你真的让他们这个全世界都去，这个可以到处去这个去走，去传播自己的这种价值观给他们太多这个自由。我有的时候觉得，有可能它带来的不是这个红利，给全世界没准带来的输出的都是一些这种垃圾的价值观、垃圾的文化，对吧？所以还不如这种高压统治，挺好的。我有时候真的这么想看到一些这个社会现象之后，甚至被这个网暴的时候，我有的时候真的这么想，也就是举双手这个支持共产党，好好的这个管理这个民族，甚至是我认为应该引入这个新加坡的那个鞭刑你比如说这个公共场所这个吐痰、随地大小便，对吧？是因为现在我们这个内地内地人还没有解决这个随地大小便的问题就是解决不了嘛，不是，对吧？到处去脱鞋，公共场所，那怎么办？就是直接上鞭刑抽几鞭子。我想呢，没准能把这个民族反而就搞得很文明，因为它是几千年就验证下来的，有的时候用这个鞭子很管用，很好使对吧？你看这个李光耀管理华人，对吧？就用鞭子抽，就抽出来一个花园国家，那不也挺好吗？对不对？最后这个新加坡的华人，全世界都很受欢迎对吧？被鞭子吓唬出来的洗礼过的你才能够这个配做一个文明人，就是这样。所以如果想赚钱想这个变现的话一定要认清楚这个社会运转的模式海外的油管博主，海外的这些所谓的这些反共人士，其实本质上，哪怕他们有一些隐秘的想法，我相信也是在做这个流量生意。一定要这个看清楚，不要相信这个说美国有一天会帮我们这个我们只要叫的欢实，美国会这个什么推翻中共，对吧？你可以做一个带路党，不要有这种幻想，不可能的。美国人他们最终还是要去捍卫自己的利益的，捍卫自己的强大的，对吧？他为这个所谓的这种社会公益，
所谓为这个正义、为这个民主、为这个自由，来去为这个法治来去这个奋斗，来去这个干涉他国内政，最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因为他要做这个市场啊。什么样是一个繁荣的市场？什么样是一个好的市场？就是法治的市场，自由的市场，这才是一个繁荣的市场。然后保护私有财产的这个市场，这才是一个好市场。所以都受民主也好，都受这个市场经济也好，都受这个所谓的这种法治也好，其实最后呢还是这个能够图利这些真正做市场的人啊。那从这个角度来思考的话，那社会的这个最原始的动能是什么？其实还是生意，还是这个生意人啊。在生活里面你接触多了也是一样的，你会发现不论什么明星啊，什么大财阀呀，什么当官的呀，你接触多了之后，你就有一种感觉，就是真正有趣的人，真正让你能够点燃你的人，真正让你觉得特别可以交朋友的人，就是什么？就是真正想在某一个细分领域去好好的做市场的人。就是在某一个细分领域特别能够沉下心来做一个好的产品，用这个产品能够去改变人类的某一个生活能够改变人类某一个这种痛点，就是这些人是非常非常的有意思的。你看他们这个钻营的那些东西就很好啊。你比如说这个内地有一个品牌，就是这个品牌我不说了因为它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品牌。这个品牌是干嘛的呢？它就是那种做那种专门的做那种磁吸手机的那个这种风扇，你把这个吸在那个手机上面，然后呢散热，就给你的手机散热。我试了无数个品牌，都是很便宜的那种品牌，我就发现要么就是风扇转速慢，要么就是风扇转的那个声音大，要么就是这个磁吸吸不牢，就非常非常的麻烦。但是这个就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贵的品牌我买了之后吸上之后，哎呀，无论是那个磁吸的力度，无论是风扇的转速，无论是那个静音那个轴承那个效果都非常非常的好所以真的就是做这种小产品，共产党也不拦着你对吧？做这些这个小玩意儿做得非常好的，其实国家有的时候还鼓励你，地方政府有的时候还希望你能够投资建厂的，解决他们这个财税问题、就业问题，对吧？所以我们可以更高维度的思考这个政治，就是把自己当成一个世界人，就是想象自己是个世界人，中国只是我做生意的一个地区你这么去思考。那么我在中国拓展市场的时候，我要恪守哪些原则，才能够降低我生意的风险？一定要这样去思考。你只有这样的话，你才能够这个在安全的这种环境里面条件下，去这个搞你的这个生产。另外呢，就是我觉得如果你想去很好的去做一款产品，做全球市场的话，我觉得要花那么几十万甚至是少一点，比如说十几万就是花这么一个代价或者一个成本，真的要深度的在世界各国好好的旅游一下，好好的这个走一下，看一看各国文化风土人情。但是不是像我们这个中国人旅游跑到哪儿去国外跳个广场舞拍个照，然后在那个花里面弄个丝巾什么这样的拍照片就回来了富士山脚下比个耶，不是这样的。那换个地方拉屎没什么区别。如果你想做生意，你想创富，想改变自己的这种生活这个境遇的话，你想这个做一个这种企业家，你把这个东西当成梦想的话，那你到了这个不同的国家，一定要了解当地的这种市场规则，了解他们这种制度了解他们这种文化，然后甚至是跟他们聊聊当地的这种一些教育这个其实一个民族他有什么样的这种教育他教育是在往哪个方向去努力，对吧？他往往呢就是这个民族他就是一个什么性格，甚至是你了解当地的这个宗教信仰，这是一个民族的根基了解清楚。你比如说像汉族人，对吧？他是道教，这个道家比较多，所以呢，他们就很像广东人就很热衷于壮阳对吧？很热衷于这个中医中药很热衷于这个长生不老修仙嘛，对不对？所以很热衷于这个这种什么看风水对吧？阴宅阳宅等等，就这种道教文化它就可以滋生出来很多这种日常的一些行为。那同样，你比如说穆斯林，对吧？他们可能就相信这个唯一性，对吧？真主的这个唯一性那么由此呢，他们可能就会更多的去捍卫这个唯一性，也会产生很多这种独特的一些行为。基督教国家，这个包括无神论国家，
还有这个犹太教国家都不一样啊。你看这个地方的这种，包括佛教国家对吧？像这个印度啊等等啊，你看这个不同地域的或者是不同信仰的这些民族，他们滋生出来的这种行为就非常的不一样啊。所以你通过这种对当地的这种教育和宗教系统的了解，你就可以产生很多很多的灵感，迅速的了解整个世界是怎么在运转。然后呢，反过头来你再去看中国这个社会啊，或者中国这个社会体系，你也就没有那么纠结了很多问题啊，很多问题你也就没有那么说，哎呀，我必须要拯救什么人民于水火啊，就这种想法你可能也就淡一些了。你可能更多想的是什么？是怎么去发展我的家庭，怎么去发展我自己。很多人说，哎，那你就是精致的利己主义者，对吧？你就是这个在利己啊。是，我认为真正的文明社会啊，其实怎么产生的？就是由全民都利己啊，专门利己，不再利他，不去利他。在这个过程里面，然后出于捍卫自己利益的目的，逐渐的呢去挤压这个公权力，社会才会走向这个所谓的小政府啊。你比如说，在广东一些小村子，因为占地的纠纷，很多这个村民集体抗议，甚至这个出街，甚至跟这个防暴警察对抗，发生这个对抗，对吧？这是实实在在这个利益之争，它不是像海外油管博主看到一些这种社会现象，看到一些这种哎又抓哪个人了，然后做一番文章，甚至是有的人有一些这个在国内做这种老骗子，然后跑去国外当这个大骗子，对吧？像那个姓翟的，对吧？国内骗完钱跑到国外去啊，接着骗啊，然后就预测说，中共明年就倒台了，还有2年，什么胡说八道，怎么可能呢？谁能知道？就是如果要是按照这种基督教的这种说法的话，就是一个事情啊，就是这个终啊和始都是上帝的意志决定的啊，谁也不能预测未来是怎样的。所以那些什么占卜啊、算卦呀，然后好像预知未来啊，以后会怎么样啊，所有的这种意识形态，所有的这些人都是在胡说八道啊，指不定什么时候有个黑天鹅，对吧？或者指不定什么这个上帝可能就要使用，就希望这种体制啊延续上千年，你也没办法，对吧？有的时候有些东西啊，真的是这个得顺服，有的时候真的是要呃相信这个上帝意志啊。你看那个彭霍菲尔，包括有人过去想那个刺杀毛泽东，对吧？包括有人想刺杀这个希特勒，包括有人想刺杀这个川普，结局都不一样啊，这个都没有成功，对吧？但是刺杀这个像这个美国的一些总统，有的成功了，有的没有成功，就非常的怪。有的时候可能就是一个非常古怪的一个阴差阳错，就是非常的这个寸，就是不能成功，刺杀就刺不了啊。所以你看，有的时候可能真的就是上帝的意志。所以我们作为一个普通人，我们要干嘛？可以让世界局部的变好。比如说我做一个产品啊，你比如说我做一个这种太阳能充电的手机啊，然后专门给没有电这个地区的老百姓去使用，对吧？就是局部的用我们的产品和创意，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至于这个政治体制，它如果要是成为了你这个去拓展市场的一个阻力，或者成为了你拓展市场的一个障碍，这种情况下，你要具体的事情具体的去谈，具体的事情具体的去争取，而不是用一个泛的概念，而不是用一个模糊的这种理念去做这个对抗，然后最后把自己牺牲掉，这个毫无价值，这种牺牲没有任何的意义，好吗？你不要把海外油管当成一个相声来听，我还是觉得，就是我们还是要专注的想办法在内地怎么在这么好的市场背景下，我们要怎么去这个发展我们自己，发展我们的这个小家庭。我觉得这个才是我们的核心的一个翻墙的一个追求。我就应该把这个东西当成一个核心的追求，因为自由世界的信息更丰富，对吧？那么这些丰富的信息呢，应该去服务于我们想做的事情啊，而不是用这个丰富的信息来去做一些能够就是把自己放在明处，然后让别人这个随时可以去攻击我们啊，做这样的这个事情，那其实是错的。从生意的角度出发是错的，对吧？好吧，这个关注我们这个频道，然后我们一块儿探讨
在内地创富的一些哲学啊，也欢迎这个海内外的一些朋友啊，这个探讨一些我们中国的一个市场。我以前这个在一家上市公司，这个公关部，然后一直呢做这个品牌的一些策划呀、营销啊，后来呢一直做这种心理学的这种学术性的一些研究吧，包括一些科普。现在呢也算是踩了一个这个时代的风口，也一直在做这个内地的这种网红的孵化、MCN 机构，包括一些这个带货呀等等，自己也做这个个人 IP 主播，对吧？所以有很多很多的这种想法，想跟诸位去做一些这种深入的交流。如果你对这个内地的市场比较感兴趣，我们想一起共谋发展的话，可以关注一下我这个频道，我们长期探讨一下在内地怎么去更多的去变现，在内地怎么更多的去做生意啊，怎么去规避风险，怎么健康的去发展自己，好吗？这就是本期内容啊，我是松松，欢迎关注，我们下期再见。